我爱你，你是我的罗密欧，我愿意变成你的梁山伯，幸福的每一天，浪漫的每一天，美丽的爱，结尾的话就是祝福着未来，美丽的爱情祝福着未来，结尾。好，下面有谁有生日祝福吗？我有一个生日祝福，请说。我要祝 ID 名为赏我一瓶矿泉水吧，祝你来了吗？没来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没啦。你的演技爆棚，从公演曲选一段歌词，用匕首画脚猜，猜题者要把那段歌词唱出来。蛮难的，挺难的了。对，来吧。后面是谁出题呢？就，那就从红头发的开始吧。我也会了。什么？哎，等会儿传你传，不是我传吗？对，然后思思没看到吧？看到了，都看到了，对。等会儿，让我们先反应一下，先安排安排。安排，谁来出题？对，就是从我开始，我出题吗？还是我猜？你们比划。我们所有人比划，你一个人猜啊。对啊，要不然一个人比划怎么明白啊？行，那你猜吧，我们所有人比划。行，我来这儿，等会儿啊。好，闭眼。我们也这样，女嘉宾。来吧。哎，大孙呢？我在这儿呢，比划呀。这是什么？你别整那些英文啥的，我读都读不明白。你让我这个我能来。11个字。来吧，上这儿来。可以来。来吧。我贴着。大头，下雨不愁。还没有结束。太难了，换个题吧。我觉得这个题最后那4个字是，然后还有一个字就是那个，你看我啊，嘿，看我啊，最后2个字，哇，已经很努力了。那个东西上面有那个东西上面。不是这样，你们再给我简单点，你告诉我第几首歌先，我得先知道一下第几首歌。我也不知道第几首歌，我们公演就没有这首歌。这是什么歌？第几首歌啊？这没有这首歌啊？有，而且都不是我们的公演曲。有这首歌，哎，不是吗？是我们的公演曲。第一个字，云姐靠谱。第一个字，拜拜。不，它的中文，再见的第一个字在。第二个字啊，第二个和第三个字是不 ，no， 不是，我给你一样东西，你。不要不不，我给你的东西，但是你不是我找你要一样东西，但是你怎么的没有？对，然后第4个字，不是第一个字，第三个字是再见。那第一个字再没有。嗯，然后第4个字是头发的颜色，今年很流行，红色、绿色。对，然后很晒。站在晴天的反义词，霹雳字不是晴天的反义词，晴天的反义词是下雨，不下雨的那个，就是黑漆漆的阴天。对，上面有一个不是刀条，第一个字什么？头发的颜色，第一个字绿，后面那个呢？阴。对，第一个字是什么？黑，什么？黑的女神，红的，红的，红，那个夕阳红，不是，你平时夕阳，你平时都啥时候不睡觉？我平时，就得分时候。你打游戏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早安的反义词是什么？晚安。对，第一个字晚。对，后面那个是安。啊，什么？孙悟空的情人叫什么？那个紫什么子？对，然后就这2个字加起来，晚什么？晚什么？
哎，孙悟空的老婆在王者荣耀里叫啥来着？孙悟空老婆不是白露娜？你刚说对了，刚说对了。露娜，后面那个字。要不这样吧，四个来怎么样？哎，前面不要管他，你就说那个晚什么？晚霞。对，然后。后面只有四个字了，非常简单。云层上，等会儿，第一个字是没，在没有绿荫，晚霞，在没有绿荫晚霞，在没有绿荫晚霞。这是一首什么歌？然后后面一个字是 river 的中文，不对，激流之战的不对啊，对啊，激流之战对啊。哎，不行 ，River 翻译，你们都背过来了，咱们都对面，太少意思，咱们都在这边。River 中翻译 River 大，大。哎，你想想，我们是什么？你们是女人。三 ，SH 翻译就是三个字。48。三个字。别说塞纳什么，塞纳河。对。塞纳绿荫。在没有绿荫晚霞和好后面就是哎，三个要不你连起来唱一下穿对，在没有绿荫晚霞穿不前面还有一个字完了还有了吗？算了，我过了吧，这太长时间了。马上，你最后两个字只剩最后两个字，就那个什么什么，就像妈妈一样那首歌，什么什么，名词，面长，绿色的一片，蓝色的一片，就像妈妈一样，什么像妈妈一样，大海，对，大海，哎呦我的妈，这到底是个什么歌？什么歌？这是。在没有绿荫晚霞大海和河川大海怎么唱？这就不是个歌，这什么歌？放一遍听听呢，我都这简直是个旅游景点了。绿荫河川晚霞大海什么？唱完了还没有几句。这首歌叫什么名字？叫什么？我不记得，但是我会哼。这太难了。这是我们公演的歌。对啊，就是那首，就叫那个。你能不能找一下比较绕口，不是比较？就是哎，这样吧，我们换个形式好了，这样简单一点，就是只有一个人看。然后从这边传下去到最后一个人猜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中间的人不用猜了，最后一个人猜。好，好嘞。哎妈，太累了。那我玩过了，从你开始吧。啊，我脑子很好。给个短的，比较常用的。不要看后面。那从谁开始？从大 C 开始吧。我来主持。不要看后面。可以，好。来吧。只有我一个人看啊。李子。还有题吗？还有题吗？没有题，给我出一个。来吧，大C。啊，大C好奇了，看着我，看着他，好。屏幕已经没有了，是吧？那我们要背对着，不能看他们屏幕。对，我们要背对。哎呀，一不小心又看到了，啊，正对着吧。记住了这一串，没了，没有，还有，好像还有。其实我比较会说哎，跳一下，来吧。能跳吗？不能跳舞蹈动作啊。I know。客云，记首歌啊。我俩。走。你不是这得这样式的，得这样。袁雨珍，你忘了你被扣钱的事了吗？你刚做什么动作呢？这是题。那你怎么那么诱惑呢？那这个舞就这样跳的呀，你们自己还跳过呀？你想想呀。姐姐，
下一个云姐，来个搭档，急死了。演完了。嗯，思思来，哎，来个搭档。好。武哲，你还少了个动作，我真少了个动作。是这场公演的吗？我不知道，不要多问，只顾看。不是，不是这场公演，但是公演，你绝对知道。我是最无耻的人吗？哎呀，这加了好多字，咋是武打戏呢？这一段这么激烈的吗？OK， 下去吧。四十八区。我现在要干嘛？跟你说一个，你最重要肯定就知道了。我说不出口，你叫他吧，姐姐。对他吗？我对你吧，来，我站中间那个，你来。不行不行，得你表演，我只能当你搭档。其实我刚也没。哎，云姐，记住这个。啊，那我该怎么办？你就这样。学我。哎，不对，我是前，我不能跟你讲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威胁似的。推他。推，使劲。舞蹈，舞蹈在动。碰瓷儿，快下一个去扶他。快，哎呀，碰瓷儿的，快跑！呀，追他！怎么搞了这么多剧情啊？还有最后，还有最后，姐姐，妹妹。哎呀，发现是亲戚。其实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是他们指使我这样干的，越来越不对头了。是到我了，然后对，到我演，来，谁指挥我一下？就是我来，我来当中间那个吧。哎，不是，你要围着我走啊。去中间的那个。嗯 走。你要戳他眼睛，这是个啥？是。我知道这是什么歌了，好，但是是哪句词呢？啊，哪句词呢？啊、是那句呀、啊。哪句呢？我知道，就这个。做贼心虚。你这全都听到了，你这再来一遍，有没有字上？不是，我不知道呀。没事，我们就瞎演。我演了这么久，其实我不知道是哪一句。我也字上的翻译的表演有没有？不需要翻译，我觉得第一个动作就能够懂。那个，来吧，来呀。在这迷人的花园里，是吗？不是。我漏传了一段，是吗？还有这个，还有可云的部分。不要惊恐，就是我变得变得抽筋了。哦，抽筋了。就是我不是 myself 了。你不能说英文，你看。爸爸妈妈知道一定会很生气。是的，小爱厉害了。哦，这个字，你们表现的太难以形容了，我一个字都没看，就看得出你这个步子。这哪里像这首歌了？这怎么回事？我刚刚只知道这首歌，但是忘记有句词儿了。对吗？忘记有歌词了是吗？还有下一个吗？啊，好，
啊啊，接下来请欣赏精彩的 UNIT 曲。不是不是，姐姐不是，没有。接下来请欣赏彼岸花。